瞬间终于到了，我很紧张。我叫蛙冯丹，我从小到现在一直在准备，我背直到很长的时间。这是我第一次表演，我不能做错，我不能唱错。桃花扇是一个很重要的戏剧，我没有当过李香君，好像很多压力的感觉。我不要让我的家庭失望，我担心的太多。需要放松一点，好像我没有时间。外面有很多人，他们在等待我。好像我们要开始，这是我的时间。